欢迎回来，再来要看到 Hello Kitty 造型的环岛之星列车，因为跟台湾 3DO 的合约期满，在今天是最后一天上路行驶，不少喜欢 Hello Kitty 的民众把握了最后机会来搭乘。那么接下来这个环岛之星的营运权将会由同一个业者得标，业者透露在12月份会有全新涂装的环岛之星列车，至于是什么样的主题，先卖卖关子，让民众期待一下。造型超萌的 Hello Kitty 环岛之星列车进站，和台湾 3DO 合约期满，30号开出最后一班，不少人把握机会来做一趟少女梦。我们是 Hello Kitty 迷，亲朋好友揪团出游，还一起团购 Hello Kitty 口罩，全身上下行头满满，对 Hello Kitty 的喜爱溢于言表。我知道他最后一班，所以今天专程来搭这样子，因为我们从以前就很喜欢 Hello Kitty， 很舍不得啊，超舍不得的，就是他的一些周边的商品，还有他的那个整个氛围，我们都很喜欢，然后就想带妈妈去，这样让她开心，然后年纪大了。Hello Kitty 涂装的环岛之星列车，2019年9月首次上路，当年创下销售新高纪录，载客数比前一年大幅成长70%。今年 Hello Kitty 列车即将和民众说再见，三年下来累计载客数超过150,000人次。业者透露，等到12月份，环岛之星列车将重新改装和民众见面。接下来的环岛之星也会跟国际型的一个 IP 来做合作，打造主题列车。希望就是下一个阶段的环岛之星，它可以拓展更多的一个年轻族群，那打造就是全年龄都可以满足到的一个观光列车。接下来业者要瞄准全年龄客群，希望可以延续 Hello Kitty 列车的超人气，用主题列车继续带动铁道旅游。记者桃轩、许秋明台北报道。